现在我们来讲一下，就是我们有两种套管，一种套管呢是薄一点的、雾一点这种，那就是比较便宜，大概加1块钱一米吧。然后呢，这种呢就是比较加厚高透的套管，这种是比较贵一点，里面还带内卡的。套管灯带就是把在螺板的基础上呢，加了一个管子，是拖进去的，有里面一条绳子把它拉进去。套管灯带，现在我们看一下套管灯带的效果。套管灯带的防护等级更高，防水等级更高。但是它背后呢没有背胶，它不易安装，一般要加那个卡子固定的，默认是不带背胶，也是可以做背胶的，那个是要加钱而已。这是套管灯带。